中年人疲劳的自我调试。陈芬用一种很疲惫的声音对主持人说自己很累。年轻时的钱芬活泼伶俐，且能歌善舞，每单位开联欢会都少不了她青春靓丽的身影，因此她成了众多年轻异性的追求目标。那时的日子天天都充满着缤纷的色彩，钱芬对每一个明天都有一种期待的心情。后来她在众多的追求者中选择了现在的丈夫孙红，因为孙红的诚恳和实干。1年后，他们就步入了婚姻的生活。柴米油盐从此取代了以往的轻松多彩的单身生活。特别是儿子小聪出世后，钱芬就开始过上了繁忙而重复的日子。现在小聪已上了中学，虽说不用像年幼时那样需要父母的照顾，但是随着孩子的长大，越来越不听话，不像以前那么好管教了。丈夫孙红是某行政部门下属一家公司的副总经理，平时工作忙，应酬也多，所以家务几乎都落在钱芬一个人身上。在单位里，钱芬又是单位的会计主办，每日上班十分繁忙，而且对于账目是不能有丝毫的差错，她必须聚精会神地做好每一件事。好不容易到了下班时间，她又要投入到家中的下一场工作之中。她用最快的速度到婆婆家接儿子，因为下班太晚，儿子先由婆婆接到她的家中，她下班后再去接孩子回来。回到家中，她要赶紧做饭给儿子吃，儿子可是家里的宝贝。等喂完孩子，给孩子洗完澡，又要给他讲童话故事，陪他上床睡觉。等儿子睡着后，好不容易舒了一口气，但还不能休息，因为最近单位的领导准备提他当财务部经理，所以要求他最好提高一下学历。他现在正在读电大本科，每晚都要抽出时间来复习功课。等真正可以休息，已到了12点多了，所以最近钱芬总觉得四肢无力，头痛也经常光顾他。下班了，上到5楼的家门口，也让他累得气喘吁吁，有一种上气接不了下气的感觉。唉，岁月不饶人呢，他心想着，要是10年前，她就算上了10层的楼梯也不觉得累。与丈夫的感情早已没有了谈恋爱时的柔情蜜意，卿卿我我。每次孙红打电话给她的时间不会超过1分钟，而且通常只是告诉她，她又不回来吃饭了，根本不像谈恋爱时一打就是半个多小时，没话找话说。对于这种现状，钱芬原本还有些怨言，但久久而之，也就见惯不怪了。人到中年，生活经验与工作经验随着岁月的流逝而逐渐变得丰富，是家庭和社会的中流砥柱，但他们也由此产生了一系列的心理矛盾。首先是智力的继续增长与体力的逐渐衰退带来的冲突，如高度的社会责任与身心能力的不足，渴望提高工作效率与内耗的矛盾，希望健康与忽视疾病的矛盾。其次是家庭、社会义务与角色的转化产生的矛盾。中年人在家庭与社会中负有较大的责任。从家庭来看，他们要肩负繁重的家务，教育子女，特别是青春期的子女正处于教育困难时期。对于下一代的观念和态度，他们总有一种无所适从的感觉。人到中年，不仅下有子女，上有老人，他们既要在经济上承担赡养老人的责任，又要在生活上关心照顾老人。从社会环境上看，
强烈的事业心和成就感使中年人坚持不懈，夜以继日的工作，且同龄人的升迁、流动、同事间人际关系、工作调动，新环境中角色的转换，难免会引起角色冲突，引发角色危机。所以日积月累，便产生了心理疲劳。中年人的心理疲劳是指长期的精神负重，在工作、事业开创、人际关系处理和家庭角色扮演，以及对事业、家庭的不断权衡，处于一种思考、焦虑、烦闷、恐惧、抑郁的压力下，处于心力衰竭的状态。另外，长期以职业、家庭为中心的人际关系逐步程式化，缺少发展，进入了生活圈子萎缩时期，对社会的变革、生活方式的更新、新文化思潮容易产生一种抗阻心理。老年人的那种固守自我、留恋夸大过去的衰老心理，在中年期的身上开始慢慢表现出来。有些中年人的身上已经开始出现心理老化的征兆。那么，中年人如何减少心理疲劳，防止心理老化呢？首先，应有接受现实的心理准备。人活着就必须承担一定的工作和生活压力与责任，特别对中年人，这方面的任务就更繁重，因此要有泰然处之的心态。其次，应有坚强的意志和豁达开朗的个性。中年人无论在家庭还是社会，都会碰到许多困难和挫折，这就需要有坚强的意志和豁达开朗的个性。事实上，困难是客观存在的，关键在于用什么心态去对待。更新爱情也是减少中年心理疲劳的重要方面。爱情并不是青年人的专利，中年人也必须有爱情。中年人的爱情是深沉温暖的，表达方式更加含蓄实在，如双方应互相关心体贴，注重个人仪表，彼此增加吸引力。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夫妻双双到外面走走，过过二人世界，重温年轻时的甜蜜的梦等。第四，提高效率，减轻一些没有必要的体力负担，多参加一些娱乐活动。随着社会的发展，出现了许多自动化的家电，在经济条件允许下，用这些先进的家电来代替人工繁琐的家务，从而腾出更多的时间进行休息和娱乐。终日沉湎在工作和家务，只能使人的身心上衰老得更快。最后，调整陈旧的思维，更新观念，自觉地改善知识结构。中年人应抛弃过去经验的暗示作用，乐于接受社会的新观念，学习新的知识文化，保持思维多角度和反应灵活性。只有这样，才不会使人的思想观念走上衰退之路。中年期是一个忙碌而又硕果累累的时期，希望处于中年的你，多关注你的心灵，拨回生命之中，再次拥有年轻的心。